猪的孩子叫什么？小猪。狗的孩子叫什么？小狗。猫的孩子叫什么？小猫。青蛙的孩子叫什么？蝌蚪。行哥，哎，你上完厕所用左手还是用右手？用纸。嘴平衡啊！你别说咱们月亮。月亮，月亮，月亮。你说咱们月饼。月饼，月饼，月饼。后羿射的是什么？月亮。想忽悠我？智商占领高地了，你知道吗？后羿射的是啥？月亮吗？太阳吗？你看。你好坏哟、哦！我好喜欢。这个字母什么意思？是一滴单吗？ XSW 啊，这你都不知道，我都怀疑你是不是零零后。XSW 又是啥意思呀？在干嘛呢？在想你啊。嘿，渣男。怎么就是渣男了？一般这样说的都是渣男。那你重新问。在干嘛呢？在刨你家祖坟。叫爸爸。叫爸爸。爸爸。真乖。是不是不叫啊？是不是不叫？不叫？我看你就是欠收拾了。如果让我遇见你，一个人，老婆给你尝尝我刚买的黄瓜。谁叫你在里面出于爱好什么全息？我先给你尝一口啊。嗯，这黄瓜又甜又脆，主要是水分还很大。一个黄瓜水分那么大，你尝尝。怎么样？水分大不大？